讲叫做 poison 就是迄落鱼啊意思啦，法语啦。啊，我若准讲迄就是这鱼有毒咯、要笑一个。全部都是。面食了，面食，跟两个朋友坐完来只食海产。伊讲伊家己有一台船啊，迄个八米长的船啊。咱伫阿尔及利亚遮吼，船啊游艇啊，更多的海边拢免扣税金。